寒暄，到英才商学院了吗？没错的，伯母，我想一会儿就来了。那你说上课也该到了吧？都几点了？别着急，再等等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一会儿见着素心，你可千万要热情一点啊！你现在不是外人，你是素心的姨父，我是他的姨妈了。说了多少遍了？ 真的不用我送你进去了吗？真的不用了。好吧，放学后我来接你。嗯，拜拜。哎呦，素心到了。素心，素心，哦，你们。 怎么找到这儿来了，素心啊！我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，你用心听好了。从现在起，我跟你之间不再是普通关系了，我们是有着血缘关系的至亲。我是你的亲姨妈，你是我的亲外甥女，我跟你的妈妈是从没有见过面的亲姐妹。你听明白了吗？伯母，你们是不是搞错了？这怎么可能呢？ 虽然我很理解你们对女儿的思念，可是单凭一张照片，你就怎么能判断我们是有着血缘关系的至亲呢？这未免也太荒唐了吧！素心呐，你不相信这个一点也不奇怪。其实我们刚知道的时候也非常的震惊，但这一切确实是真的，她就是你的亲姨妈。我们从民政局和派出所已经得到了证实，李万芬的父亲，也就是你的外公。 他也是我太太的亲生父亲。从40年前的领养资料里已经证实，就是他们把我的太太送给了现在的养父母，所以，我太太和你的母亲确实是嫡亲的姐妹。是你姨父说的都是真的。知道这个消息以后，我们是太激动了，我们一直在找你。真是老天有眼，终于让我们又见到了你。这事儿真得感谢胖爷，还有。 还有你母亲这张照片，是啊，王医生，最近浩东正式跟我提出来，他说他又想继续回到学校去上学的想法。我倒是想征求一下你的意见，因为毕竟我还是很担心他的身体状况的。既然他有了这个想法，那就说明他不抗拒再回到过去的环境中，那我们就应该尊重他的意愿。 让他回到学校去，这样对他的康复有益。你也是这么认为的？是的，毕竟他回到学校是早晚的事儿。如果让他与社会隔绝太久的话，对他的心理健康不好，有可能患上抑郁症。如果你都是这么认为的话，那我就放心了。那好吧，下星期我送他回学校。 看见这个你就会相信，你们确实是一家人。你妈妈的亲姐姐就是我的太太，你就是优谈的亲表妹，这也就不难理解为什么你们一对母女都长得那么相像。这张照片我认识。这张照片你认识？对，这张照片我认识。我在我妈妈的相册里看见过这张照片。你说在你妈妈相册里也有一张。 我这样小时候的照片，是的，之前我还以为是我妈妈的，现在看来是外公在把您送走的时候留下来的，是真的吗？你妈妈的相册里真的有一张我这样小时候的照片吗？是真的。谢谢你，孩子。一直以来我都以为外公外婆抛弃了我。 我一直很伤心，可是没想到他们还一直保留着我小时候的照片，这说明他们心里还是有我，并没有抛弃姨妈。哎呦，姨妈听了，真的是很安慰，很开心。这就更加证实了，你们是一家人呐，你还有一个姨妈活在这个世上。 对，素心，我就是你的姨妈，此生能够相认，真是太好了。谢谢你，孩子，能够让姨妈找到你。姨妈，我也很。
心，我还能替我妈妈找到你。是，以后我们再也不分开了，我们会好好的疼你爱你。虽然你失去了妈妈，我失去了刘坦，但是我们今生相遇了，以后的岁月我们就再也不会孤单了，孩子。等一下，先送回去吧。嗯，好。怎么，找我有事儿啊？其实有件事儿，我一直想找你聊聊。哦，行，来，那边坐。姨妈，自从我妈妈去世以后，我还以为我在这个世界上再也没有亲人了。以后不用怕了，你有姨父和姨妈了。那你现在把你的详细情况都告诉姨妈吧，说得越详细越好。你不是说你的爸爸去世了吗？那你现在住在哪里啊？我现在暂时住在一个朋友的家里。住朋友家里？那你为什么不住学校呢？是因为没有钱吗？那你放心，我可以养活我自己，而且过得很好。那你一个穷学生靠什么养活自己啊？你靠打工吗？是的，我靠打工养活我自己。哎呀，可怜的孩子，现在有了姨妈和姨父，你再也不用打工了，也不用住在学校里了，你就搬到姨妈家里来吧。你表姐的房间，姨妈都给你收拾好了，这样我们照顾起你来也会很方便的。是啊，素心，我们一家人好不容易团聚，应该住在一起的。你住过来是合情合理的，你考虑一下我们的建议，好吗？素心啊，我觉得伯父和伯母的建议一点都不过分。这样，如果你不方便和你朋友说，那我出面。不，要不然伯母和伯父出面去说，我想他一定会理解的。这样吧，我去跟他说，找你那个朋友，我跟他说。你不用不用，姨妈，您真的不用出面，你们还是让我先住在我的朋友家里吧，因为也住习惯了，比较自由。另外，那离我打工的地方很近。素琴啊，你知道你对姨妈有多重要吗？你看你什么都不跟姨妈说。你让姨妈怎么帮助你啊？你说你住在朋友家里，那你那个朋友是个什么样的人？他是男的还是女的？你跟他是什么关系？是不是恋人关系？要不然你住在他的家，怎么比住在姨妈家还习惯呢？姨妈，您能让我保留一点自己的隐私好吗？我只能说，你们放心，我现在过得很好。行了，你不说姨妈还是操心。比方说吧，为什么突然转学到这个学校读书？这里的学费很贵的，你靠打工怎么负担得起？这些姨妈都想知道啊。姨妈，我以后会告诉你的。好了，老婆，素心也不是小孩子了，既然她不想说，就别再追问了。我想呢，她不说自然有他的理由，或许真的不太方便说啊。有一天呢，他想要告诉我们的时候，自然会说的，是吧？谢谢姨父，谢谢您的理解。好吧，哎呀，姨妈太心急了，一下问了那么多，吓着你了。以后在一起的日子还很长，但是你要记住，素心，在这个世上，只有姨妈和姨父才是你最亲的人。还是让我们来关心你、照顾你吧。我想你在九泉下的妈妈也是这样希望的。嗯，姨妈，能够找到您和姨父，我也很开心。
我以后会经常去看你们的，而且等你们老了，我也要照顾你们。谢谢你，孩子，你能说出这样的话，我跟你姨父真是太开心了。我们的家随时敞开大门欢迎你回来。好，我知道了，姨妈。哎呀，好了，不要再耽误素心上课了。改天呢，到家去认认门。对呀、啊，我还真应该去上课了。啊，行，那我姨妈送送你。哎呀，素心啊，你好好想想吧，什么时候从你家搬出来，搬回姨妈家里，你表姐的房间可舒服了。